倡吃素，对啊，现在都提倡吃素了，素性好像也蛮棒，这个地球用那个素的做替代。
前面这里已经改了，2023年看到已经改了，哎，还是今年2024年看到改的。啊，去年为了地图第几重测了，第几图重测，有去大红蓝天宫开会，还发现那个已经改了，改的比较更庄严了。南天雷瀑大神是那个旧的通往那个夏林里那个道路的堤防左边，罗元帅是在东边，就在那个地头港桥东边大概50公尺，还有那个南边堤防，积水溪南边堤防旁边。